你们还披甲图是吧？披甲图你怎么能这样？你呸！你这个人明明就可以，明明可以拯救很多人的生命，你知道吗？那是他的遗物。怎么回事？无论怎么样，你就直接就转发，而且你还不注册任何名字，跟着其他的女孩子，你跟别人一个变态。因为谁都不知道你是谁了吗？就躲在网络背后去攻击别人。为了500块钱，我在绝交吧！我竟然认识了你这样的人，没事。小姑娘竟然干这个！的时候没有一片雪花是乌的，对不起。对，就是那个大雪球子。我是个墩子，不是小雪花啊，大雪人，你是个大雪人。红遍推事的11号公寓推理团竟是全员恶人。哦，热搜榜，白三碗肇事逃逸，还偷钱。我在想这思考到底要不要去作证呢？然后紧接着。娄老师就自杀了。相对来说，其实我更对不起的是娄老师。很漂亮，编造谣言害死人。这个娄老师仗着年轻帅气，跟学校女学生关系都不简单。他确实没看到人家进娄老师屋。他污蔑了吗？说他锅包肉，恶作剧，他监控室的钥匙。我就直觉地认为这个娄老师不是什么好人。他无故蓄意打劫女学生，我以他同学的名义去把他约到的这个小树抢了那三个玉器三件套。周可可暴人隐私泼脏水，也不知道为什么他要穿成女生的衣服，就觉得他怪怪的。嗯，就是帮助八妹在人肉楼老师，其实就是留下来整容造假作伪证。我把他那人批到了那个小树林附近，想要证明他当晚去过那个小树林，就是把这个事儿栽赃到他身上。暴力、谎言、嫉妒、贪婪、窥私、冲动。八名有罪之人受邀来到小岛上。哎呀，请进，请进，请进！你好，你好。在众人用餐时，一个神秘的声音控诉在座的八人，声称他们都曾犯下过谋杀之罪。对不起，你的人除了他还有六个。六个第一个人已经没了。已经没了。接下来，所有人相继在小岛上死去。就我们是有罪之人吗？他们是为了娄老师、娄妈妈报仇，一步一步的在把我们推到一个风口浪尖上。门被上了锁了。哦，是他引诱咱来这儿，然后想把咱溜。他怎么永远都快我们一步呀？这人。就是我们在被玩，隐藏在大家之中的复仇者通过假死的方式骗过所有人，像有一个电影成功向所有人复仇，对吗？那个不是生还吧？对对，就是我们六个人当中有个人没死过。啊，好可怕，毛骨悚然的被你们搞的，太过分了，朋友们，我们相处了这么久，没必要吧？好可怕，每次都在我们身边，任何事情都知道。他说连按三次，每次快按两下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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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为重要信息。我懂了，所以他这个东西是手，是那个彼岸的声音，就一直在我们中间，然后开声笔就是重要信息了。人跟本案相关，剩下一人跟娄老师关系匪浅，是处心积虑的复仇者。谁？也就是我们六个人当中，五个人是跟本案相关，有一个人就是跟娄老师相关的，一个人是叛徒。叛徒想天天听娄老师弹钢琴。娄老师怎么什么都会啊？真希望娄老师天天来教我们。娄妈妈的睡前故事真好听，明天她会给我们讲什么故事呢？听说因为女儿死了，娄妈妈创立的这个幸福之家。娄妈妈太可怜了，娄妈妈和娄老师对我们好好，我们以后也要好好孝敬他们。哦，所以爱心妈妈就是娄妈妈。哦，原来这一系列就是这么一个东西啊。原来爱心妈妈是娄妈妈。哦，也就是说这个娄老师一直跟这个妈妈一起教他们。对，所以他们对他感情很深。
孤儿院的其中一个人潜到我们里面，要搞死我们所有人。哇，我觉得不要这么吓人吧，咱们都到今天了，然后我们中间一直有一个是处心积虑的复仇者，都一个都别走，你们。你怎么证明你拿摩托车撞了个人？你不是被撞了吗？我当时可没有看清撞我的是谁。我跟你讲，贼喊捉贼了，开始啊！还有哦，重要的是这个聊天变成这样了吗？为什么没有人怀疑周可可呢？啊，对啊，他太干净了。来，周可可的给你。太寒酸了，可屋里啥？我的屋里永远是东西最少的。还是假死这个问题，因为假死刚才留下来有说你的女朋友真真是有过这样的经历，但其实她自己更有，她之前她甚至都改名字啊，相貌都换过。你点到点子上了，就咱们现在呢就是一定要把这个凶手找出来，我希望对不要伤害自己人，对，我觉得你已经把所有人都伤害了。对啊，你除了自己，每人踩了一脚，真是。打你弟弟那会儿就针对我们。对呀、啊。不是，不是没有这个意思，不是。刚才在那个幼儿园里那么急的白脸的样。就是现在大家都在说啊，我是坏人，我做坏事，你怎么证明你做过这个事情？除了他的自己的口供以外，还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那个奶奶就当场就死？他是单独一个，咱们两个是。但是我没有看清你，你也没有看清我。我就是。我是坏人，我是坏人。干的这件事儿，那个女的干不了。我有人证。小凯，我如果不死，你们都回不来。你们可以看我当时的这个视频，在这个视频里就放了一盆花，所以这个女的干不了这件事儿。我觉得有人出生在孤儿院是在骗我们，他不是那个福利员的，因为他是幸福之家的。这是再来被曹家收养的时候的证明。然后我觉得酷酷和白三碗他们两个的剧情是连着的，所以他们两个没什么问题。我是他，亲爱的小鹅，十年后你还好吗？还记得你刚来到家里的时候，一直躲在角落，什么话都不说，眼神里的疏离和闪躲，看着就让人心疼。十岁的时候，周姨姨也去世了，所以我去到了孤儿院，然后就只有周表表可以一直陪着我。我是跟周妈妈一起做了第一块巧克力的锅，但是呢，因为妈妈离开了周可可之后，她就告诉我一定要保护好周可可，在她被欺负的时候一定要出来帮她打那些坏人。我为什么叫周可可？因为周可可害怕得罪别人，让别人不开心，别人叫她做什么她都做什么，她从来不会说不，只有我出现的时候可以帮他说不可以欺负周可可。你是楼妈妈最放心不下的孩子。杀人凶手了。这个世界不是非黑即白，时间和爱会愈合所有伤口，也会让你放下极端的想法。未来的你也会找到自己最喜欢做的事儿，会遇到一群可爱有趣的伙伴，会拥有自己的爱人和家人，会成为正直善良的人，用正确的手段守护好爱你的人。如果有一天你真的做了令自己后悔的事儿，就去打开它吧。爱你的楼妈妈。复仇成功了。我在整个过程中非常非常痛苦，我觉得我对不起楼妈妈和楼老师，我不配再一次使用楼妈妈留给我的这个能力，因为我非常不愿意再带着这份罪恶的心情和自责的感觉再回到过去，所以我会把这份能力留给你们，
我希望你们能够回去可以弥补你们所有犯的错误，可以回去再重新拯救你们想拯救的人，哪怕去再说一句再见也是好的。所以我把这个特殊能力交给你们，我会永远的留在这里，希望你们自己永远轻盈，永远滚烫。再见，白送一锅粥，留一苦。你等我们嘛，我们的记忆都会留在这儿，我们会记得周可可的。可是人生中有很多次再见，但是并不每一个再见都会再见。希望你们以后也可以记得，在这个地方还有个人叫周可可。也希望你们不要像我一样。702房，周可可做啥都可。我们是白送一锅粥。喂，刘文斌哥。再见。去！啊啊！大胆搭档啊，我们。我怕这里有人，你知道吗？啊！你不要这样！我不是有黑不要紧，但别有人这里就行。哎哎，还有奇，你俩是不是练过呀？这个奇，好了，拜拜。我们就3年前见，3年前见，再见，周可可，再见。门开了，哦，过去瞅瞅啊！再见了，再见了，可可，拜拜。我决定在你之前动手，杀了管家，这样你就不会背负杀人罪名，畏罪自杀了。如果不是因为我的自私，你们就不会有这么悲惨的结局。曹月光。终于再次遇见你，我就知道你没有死。我和你哥哥跑跑姐会一直陪着你，我们不会再让你跳楼自杀了。你知道我们都爱你。他为什么要跳楼自杀？我答应过库坤要保护好他的两个弟弟，这一次我要早一点找到困无苦。从今天起重新开始，我会好好珍惜我们的每一天。这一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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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会用同样的方式回到故事的起点，来阻止一切错误的开始。哎，他是不认识我们了吗？很有可能，他很有可能3年前并不认识我们。你好，是刚搬进来的新住户。是的，你们在幸福之家？在11号公寓，11号公寓嘛，啊，以后就是邻居了，可以照应一下啊。嗯，谢谢谢谢。嗯，没事没事。哎，对了，忘了跟你说了，我们都是侦探，如果有什么难解的题，可以找我们啊。侦探。是的，没错。好。谢谢。